第一个活动沙场记忆，这个活动只需要观看短片就可以获得200金珠及沙场记忆头像框。五年了，你有哪些精彩的回忆瞬间希望在这个片段当中看到呢？第二个福利活动呢也非常简单，也就是点击参与福泽万众就可以获得头像框、营造礼包以及2000金珠的奖励。没有来得及参与预约的兄弟赶快抓紧预约。第三个福利活动就是送免费的 S1 沉降的活动，只需要你五天满足这个签到条件就可以获得对应的礼器，收集够五个礼器可以随机在 S1 卡包当中抽取一个名将。希望今年不要再给我甄姬了，好不好策划？第四个活动呢就是免费使用军师记忆的活动，在9月20号到9月26号每天会解锁新的体验军师，兄弟们可以选择2名军师进行体验军师记忆。当然呢还有军师任务以及军师成就，完成对应的任务获得对应的成就也可以获得对应的奖励。分校呢已经替大家体验过军师记忆了，特效很帅，效果很好，放心使用。第五个活动呢就是心愿谷歌活动，大家已经在9月14号进行了一波抽取心愿武将，那么9月20号你就可以在活动页面直接领取你的心愿武将了，恭喜各位主公获得心愿武将一张。下一个活动历久征程，这个活动呢就是邀请弃坑的老玩家回归三战，当然聪明的同学也可以利用自己以前购买的账号或者在其他人名下的账号，通过两个账号互相绑定的方式获得奖励。第七个活动呢就是充值活动，这个是大佬专属，不但可以获得充值返玉，而且还能获得对应发红包的这个权利。当然作为普通玩家来说，我们也获得了领红包的机会，希望我们去的大佬自觉一点啊，多多充值。普通玩家呢每天最多获取金珠的上限是2000金珠。第八个活动呢是购买皮肤的活动，328一个，之前出现过的两个老皮肤也会限时返场，总共可以购买四个皮肤。当然购买皮肤呢也可以获得对应的指南奖励，这个指南奖励里面呢也有丰富的其他奖励，比如说装备材料、装备图纸以及金珠等奖励。当然普通玩家即使不购买皮肤也可以在这个赛事指南活动随着这个活动的推进获得对应的指南经验，然后升级获得对应的奖励。最后一个重磅福利活动呢就是赢取飞天毛子的活动，这个活动呢需要大家去参与5周年的专服，在这个服务期当中如果说最后获得霸业的同门可以人手一个毛子，管理呢是500毫升的，普通成员呢是100毫升的。分校呢会和其他三战主播一同去征战这个服务器的江东，如果有感兴趣的兄弟们也可以联系分校一同去征战全新的 S1。 好的，以上就是分校为大家整理的20号以后开启的重磅福利活动，兄弟们一定要记得参与，白嫖官方福利的活动确实不多，大家一定要抓紧参与啊。